有没有一种比苹果原装电池更耐用、更抗用的电池？这是马拉松的原系列高容电池，区别于第三方的品牌电池，它用的是原装零循环的保护板，配合聚锌高容电芯做出来的成品。有原装电池保护板的加持，它可以用的时间更久，而保证不鼓包。高容的电芯可以提供原装电池110%左右的电量提升。对于不经常换手机，想换一块电池多用几年的朋友来说是非常合适的。唯一的缺点就是换完之后设置那里看不了电池健康。想看的话，可以用电脑或者快捷指令查看。强迫症甚入想要换能看电池健康的电池，还得是原装电池或者说移植电芯。这3种电池更换的方案，宁哥放在了视频左下角的团购链接。电池不抗用的，对应您的需求，拍一单吧。